式情感励志剧《只为遇见你》正在持续热播，主要讲述的是珠宝设计师高杰和富二代于职相识于东南亚雨林，并且一见钟情。回国后苦寻对方相恋，后因为种种原因感情破裂，但是经历过种种事情，最后还是在一起的故事。里面饰演女主高洁的文咏珊可以说为了这部剧花了很大的心血了。3月28日下午，只为遇见你官博分享了一则文咏珊的片场拍戏花絮。文咏珊定闹钟早起背台词，坚持说烫嘴普通话被赞，因为文咏珊的普通话很不好，但是剧中的角色关于对珠宝的讲解都需要她来完成，所以普通话这个大难题就需要不断的练习去克服了，一遍一遍的练习。文咏珊表示自己特地定了闹钟早起来背台词，但是并不是一遍就能练好的，但是即使普通话再烫嘴也是要坚持练下去的。在这部剧当中，文咏珊也是尽量提前背好台词，一直在练习自己的发音问题，不过后面还是比较客观的，普通话发音也标准了许多，真的是功夫不负有心人啊。看到这么认真的文咏珊，粉丝们纷纷表示美珊真的很用心拍这部戏了。说认真的，香港演员的普通话能够说成这么好，真的非常棒。其实文咏珊出道很长时间了，也出演了很多很唯美的角色，不得不说她的颜值还是很高的。在《九州海上牧云记》当中饰演的角色十分的惊艳，不过当时的她用的是自己带有港味的普通话，当时也遭到了很多观众的吐槽。当然普通话说好不是一朝一夕就可以实现的，不过在这一次《只为遇见你》这部剧当中，文咏珊的普通话明显有了好转，听起来也不会出戏了。她表示自己一直在练习，还是很不错的。《只为遇见你》的幕后花絮也是让大家觉得十分的有意思，再现了演员们拍摄时的场景，也看到了他们为了自己的角色所付出的努力。不过虽然文咏珊的普通话没有其他演员们熟稔，但是她的演技还是可圈可点的，也希望可以看到她更多的角色以及不同类型的角色演绎，当然也希望她的普通话会越来越好。只为遇见你，文咏珊定闹钟早起背台词，坚持练习普通话被赞。看到《只为遇见你》的幕后花絮，文咏珊为了练习普通话定闹钟早起背台词，真的是很励志了。虽然说不好，但是一遍遍的练习也还是会有成效的。除过这些之外，她的演技也还可以，期待之后剧情的发展，不知道会有什么用样精彩的剧情等待着大家呢？锁定《只为遇见你》吧。